本期视频，相信很多男生都喜欢格斗比赛吧，大多数人看的都是 UFC 了吧，但是等你看完黑市拳击才发现，这些年的 UFC 都白看了，这才是真正的搏击。比赛一般都是会有规则的限制，结束后胜者也是会有奖励的，但是还有一种黑市拳击的存在，这种拳击不受规则的束缚。视频中我们可以看到选手都在准备登场，都是信心满满的登场，裁判也是别出心裁的，竟然戴着一件黑色的面具，看着也是非常的酷了。刚开始两位选手都不敢贸然发起攻击，彼此小心的试探着，一个接一个的假动作也是让对手防不胜防。之后一小伙直接一拳打在了另一个人的脸上，双方厮打后摔倒在了地上，但是等到第二回合时就没有这么多的顾虑了，直接就向对方发起了攻击。一小伙想把另一人摔倒在地，谁知自己却被 KO 了，真的是运气不好啊，搬起石头砸自己的脚。不过黑市拳击也却遭到了很多人的反对，而且在最后的时候都会有伤亡。小伙伴，你看过黑市拳击吗？评论区留言讨论吧。如果喜欢本期视频，可以点击关注，爱你。